大家好，我是胡服骑射，欢迎你收看我的玩具开箱时间。我的正式的节目里头呢，从来没有跟大家分享过 MP44 这个算是官方旗舰级的作品啊，很多原因了啊。第一，它的价格非常的贵；那第二的话呢，我一直觉得它的变形非常的复杂，而且和动画片里头呈现的变形方式是有个很大的出入的，那所以就一直没有抽时间。啊，主要是没有花钱啊去做这个玩具。那么最近的话呢，除了纯 KO 推出之后，那最近这个是号称是改良了它背包的一个版本也推出了。那么呢，我的话呢就拿到了这一款啊，这个颜色是我自己挑的。我说，那既然要发给我做个影片的话，那我就挑个这个紫色的这个报应至尊的配色。那实际上拿到之后啊，就。主要我会 着重在它的一个变形的分享啊，因为 过去啊没有做过44的变形，那但是玩具的素质的话呢，大概就先讲几个比较大的一个毛病。第一比较容易产生白痕 那这个白痕的话呢，产生白痕有两种原因啊，第一个是它材料本身 容易发生白痕。第二种呢，就是它的一个零件的位置呢，可能不是那么符合人体工学，所以我们容易去按到它。那我手上这一款的话，发生白痕的地方呢，都是在这里两处啊，都是一样。那么呢，这个紫色的话呢，又特别显眼啊。这个是因为呢，它这个在人物在把玩的时候呢，我也不是很清楚。对，你看像这样子，不小心按到啊，它会陷进去，然后就发生了一个白痕。那我可能就当时出力比较大，你看像这样，你看一捏。它就拆开了啊，这个不晓得是它的设计本身卡扣呢不够精准还是怎么样，反正就是这两个地方发生了白痕，那其他的关节啊什么都很紧实。再来第二个毛病，它的枪握的是不稳啊，这个枪非常的松啊。它的话呢，虽然有中间是有一个凸，但是呢，而且是黑色啊，但是也好像似乎没办法把人家的洞给填满啊。大概因为对方也是黑的吧啊，反正这个枪呢握得不是非常的 OK。然后我也大概说一下吧，这个枪可以折一下啊，然后它是有一个小小的可以收纳的地方啊，在后面这里。那因为我自己节目里头没有做过44，那我也想说，可能有些朋友还真的也不知道44吧。那我就把玩这一款的时候呢，能够注意到些什么呢？我就大概也提一下，它枪好像能够扣在后面啊。我觉得有点意思啊，好吧，那就再次的 将它给放下来，然后再来它的关节的部分，给各位看一下关节紧实度，觉得挺好啊，声音啊什么的，这样都有啊。头的话当然就没有了，然后手臂、二头肌的转动，你看这样一捏啊，你看这个地方啊，这个零件又开口了，一开口就不知道是白痕，不知道是不是就这样发生的。髋部的关节啊，侧踢。啊，侧踢的话呢，比前踢啊，感觉这个关节更紧实一点，更紧实一点。膝盖啊，这个有一个联动啊，挺不赖的。然后这里一样，前后啊都是有齿轮关节的。这款玩具直截了当说，你都拿来把玩的话呢，是绝对没有问题。反复变形，去尽可能的去掰弄它呢，我觉得都没有问题。然后这个扣的也挺紧啊，这样子。我觉得是完全可以接受的，那坚固度啊，虽然说有白痕，但是整体来看啊，没有什么问题。那额头这个外白内瘦啊都是有的，然后手指的关节紧实度也挺好。整体来说吧，就是有一些密合度，可能有些小问题，像这里啊，还有这个地方，你可以看到这个地方就是永远都是有点爆开啊，有点爆开，但是就都是很小的问题了。它大方向来说，你说它会坏，我觉得。应该不至于，然后附带了几个头雕，这个头雕比较帅，啊，我没换上去啊，然后这个是应该是死亡的头雕，然后这个脚做的是歪的，那么呢，另外它有一个，啊，这是Starscream，这个装在后面的，但是今天就不做弄了啊，然后它有一块这个肚子受伤的一个配件，然后它这里侧边是有一个凸跟凹嘛，这样一扣。啊就行了，平常就这样子啊。另外一边是没有的啊。那这个变形的时候呢，当然是要把它给拿下来的。那其他就是一个能量斧，那能量斧的话配色也是做了一个改变啊，这个还蛮尖的，蛮尖的。然后飞行背包，那里头的话呢，没有发光的装置啊，
这个扣上去很简单，就直接挂上去就行了，直接挂上去就行了。然后当然你这个两侧你也是要对一下啊。好，没有什么很大的问题啊，没有什么很大的问题。那你说这个玩具到底适合什么样的人来买呢？如果你没有44，你想体会一下它的变形，或许你可以考虑一下，因为它背包是有变化，但总体来说变形75%以上都还是一样的啊，并没有什么多大的变化了。那这个它的这个背包是这里还是去，如果它能够完全贴合的话会更好。然后它在这个地方啊，这一块部件，我手上这一块，这也是比较偏松啊，比较可惜，不然它这个形状其实有做出来啊。从这个角度来看，这个背包可以说是处理的算是挺好的，挺好的。那其他没有什么问题啊。我们来进入它的变形环节啊。理论上来说呢，是相较于正版的话呢，会比较简单一些啊，因为它的背包是有简化的。那我们把拳头先翻转180度之后呢，这个地方翻出来，然后的话呢，从这个地方推一下啊，推一下它的这个部件呢，就可以再解开，然后把整个拳头呢放到身体里头。这个部件的话呢，则是把它给翻到这一边，整个啊，就由内往外做一个改变了。这个部分呢，只需要把它往上折到这里。那么这个时候呢，我们还要再翻一个部件出来。你可以看到这个地方有一个部件可以抠出来啊，抠出来。我转那个方向只是方便各位看一下。然后整个手臂扭出来到这里，这个时候我们要把这个部件往内缩。缩进去之前呢，必须把这个烟囱啊，它本来是靠后面，把它推到前方之后，这个地方呢就可以往前面推了啊。这个是手臂的一个变形过程。那么这边也是一样的啊，我是习惯是从这个手的下方呢啊开始做一个变形。总而言之的话呢，就是翻开啊，这里也是翻开，这个都是解开，然后拳头就是啊这个地方收进去，然后原本外侧的这个板子的话呢，是直接的移到内侧来。然后这个地方啊，这个地方有一个锁扣啊，不是锁扣，这个面板把它给翻出来，然后呢转到朝内这个方向，然后呢将烟囱啊往外推，这个时候呢这个部件才能够往内缩进去啊，这个地方可以拿出来了啊。当然你也可以先拿出来再做两个手臂的这个变化都是可以的。那这个地方就尽量的把它往内推到底。好的，这个地方啊折起来。那上半身手臂大概是这样，它的背包比较简单啊，这个地方放下来，然后呢这个把这个面板翻出去啊，你先看一下这个形状啊，那没有什么问题，就这样的。然后这个部件的话是往内，这里有个双动关节，这个部分啊，双动关节折进来，然后里头有个黑色的这个部件啊，把它给往外拉出来之后啊，往上面提一下，提一下，然后往侧边过来啊，这也是一样，往上再往侧边，然后你就会发现呢这里，然后再把它往内推进来。啊，这个车头的形状呢大概就出来了啊。那后面这个都先不要管它啊，这个都不需要先去处理。那你会发现我的变形的话呢会比较粗暴一些啊，因为它的这一款如果我说它是一个比较耐得住玩的啊，我们把这个镜头放低一点啊，死亡模式啊，不然后我们就怎么做呢，把这个腰身这里整个给解开，解开之后的话呢，我们就接下来解开这个部分啊，这个地方啊，把它往侧边翻下来，这里你可以把它给往侧边这个地方，侧边怎么翻不下来啊，先把这块拿出来，应该啊先把这块拿出来，对，拿出来之后啊，先把这个整个拿出来啊。刚领导模块忘了给各位展示了，它是一个啊，这个红色的啊，各位知道一下就行了，这个也不是今天讲述的重点。我们先把这个两个部分呢先往内往下，应该说往下放松一些，放松一些之后的话呢，我们调整一下而已。接下来做什么呢，先把这一块部件整个的，你已经看到这会有一块凸啊，要绕过这个洞啊，让它从这边出来，然后呢整个的给塞到这里面去，这里有一个形状啊，在这里，在这个地方把它整个的给放到，我记得是要整个给塞进去啊，
还是说这样就行了，好像这样也行了，好吧，那就到这里而已了。那接下来的话呢，你可以看到这个地方，这里有个紫色的一个凸啊，在这，它要扣进这个洞里头去，它扣进这个洞里头去，那就怎么做呢？把它给推过来，推到这边，待会再扣下去。我们这个时候先整理一下这里，这里怎么具体怎么做呢？这里有块部件，拉出来，拉出来之后往中间，拉出来之后往中间转起来啊，紫色部件转起来，然后怎么说呢？轮胎从这里直接整个，这里可以用力一点没关系，整个的翻出来，翻到这里之后呢，再把它往上面再往上提。好，这一侧就到这，另外一边呢也是一样的啊，这里这一块部件镜头可能要往上带一点啊，算了无所谓，到这儿啊，然后把这个轮胎转出来，然后呢整个转出来，然后再往上面看了，这里有一个滑轨吧，对吧，把它，哎呦，左手还是比较没那么顺手啊。好，然后这里刚刚提过了，两个紫色的凸要扣进两个黑色的洞，好，把它给扣进去。那么到这之后的话呢，我们就进行它的头这个部分啊。头这里的话，我们先把这个，不对，应该说胸这个部分，先把这个胸口翻转180度，再来的话呢，把这个部件往下翻下来，啊，两侧这个部件给翻下来，然后头啊，头的话是先翻进去，头往后面推，这个部件往上推，然后就把头啊直接从这里，整个后面这个面板直接整个的把它往内部转进来，往内放进去。那往内放进去的时候呢，这个部分啊就是维持它的车头，这个面板是朝前的啊，这样的就翻下来到这儿。然后的话呢我们要做一个动作啊，就是确保这个头啊，你看它是整个的有塞进来就可以了。这个部分我觉得不是很困难，到这里好翻下来，这个部件就让它躲过这个，反正能够让它到下方去就行了，这里好下去了，到这边。那我们接下来怎么做呢？把这个车头嘛，对吧，应该是这两片玻璃要先靠过去，然后最后上面再盖下来，然后就这样子吧。你其实就，我是说真的，我是没有想到说就是随便掰一掰也能够变起来，我是真的是蛮意外的。再来这个手啊，就是一个很典型的一个 G1 的一个手的一个折法，就折到这里。那这里的话呢，因为它都有齿轮的刻度啊，所以呢各位如果可以的话吧，你就尽量的这个把它能够转到那个固定那个齿轮的那个卡准上，这样的话呢最后的密合呢会更加的简单。那注意到这一块部件是要折成这样啊，它是要贴上来的啊，不要把它往下放，往下放的话呢会妨碍到最后的密合，就这样把它给放进来。放进来之后啊，你可以大概看一下大致就这样，这两片部件一定是松的，就不要管它了。然后车顶的话呢，你就稍微去整理一下，整理一下车顶也可以最后再整理了，我觉得不是很重要。这里一个折一下到这边啊，基本上车头就差不多，那最后的整理都是靠后面啊，把它给扣过来前面。那在这里的话，我们就把这里，你看了这里不是有一个凸吗，有个倒钩吗，这个倒钩啊其实它是要勾到这里啊，这里这个是比较，我一开始是比较始料未及没想到的地方，从这里把它给卡进去啊，卡上去了。那这个是它现在的形象。我们具体怎么做呢？把这个裙甲啊什么的都先往上翻啊，都先往上翻，然后就把这个脚呢就是往后摆了啊，大概是进行到这里。那么接下来我们可以继续变形。这里有一块啊，这一块部件一样往上面提上来。好，那这个脚的话就是到时候的话一定是整个是打直的啊，一定是整个要打直的。那我们就开始进行一下腿部的变形啊，从这个这边先好了，这一块部件把它给挑起来，哎不对，挑错了，挑这一边了，这块部件先挑起来，然后这块部件也可以翻开之后，它这里有一个部分小调整一下，然后这里有一个凸跟它的一个结合，这个地方一定要听到咔的一声啊，才是真的变形完成，然后它就可以这个地方可以把它给解开了啊。
那么解开之后的话呢，我们先处理一个两个地方，一个是这个脚后跟下来，然后呢旋转一个角度到这儿，这里有块部件往下放。那我们接下来要解开一个位置，就是这个，它这里啊，我先把它回复一下，它这里啊，这个跟这个，这个缝啊，要推开的话呢，是从这个地方一抠啊，就把它给解锁解开了。解开之后，我们先把这块部件先往后翻好了，先往后，还是往后翻？不对，先啊，不对，先解决这一块。这一块怎么说呢？它这里有一个凸跟凹的一个结合，在这儿不容易去发现。这里有个凸啊，它上面有个洞，你要把它扣在一起。那具体的做法就是这个顺势把它往下压，压到底就行了。压到底之后，这块部件就可以翻过来，然后我们就可以把这个部件给翻到中间啊，待会做一个结合用的。那么另外这个时候你可以，我们慢慢来吧。这个脚的话也其实也不难啊，这个先把它回到这，我们接下来慢慢把这个地方呢慢慢把它拼过来啊。具体怎么做啊，这个呢，这块部件啊，这块部件要翻折180度，然后翻这个部件的时候呢，这里跟着翻一下，好，翻过来。我们具体要做就是怎么样，把这一个有打铆钉的这个部分呢，是要把它转到内侧，它要塞到里头去啊。这个部件记得把它给塞进，大概是这个形状。好，那么接下来的话呢，后面这个部分你可以先把它往上提了。接下来我们就开始整理这些，一路整理过去啊。那你首先遇到的第一个环节就是这一块油箱的部分。那么你看到这个油箱的部分呢，你怎么做呢？把它给怎么做呢？把它给这个地方，这里推出来。然后再往这里有一个翻的一个方向翻出来，然后转成这边啊，把它给解开到这里。那接下来就继续往前面靠咯，前面怎么做呢？这里翻出来，这里也翻出来，这里呢也翻出来啊。那这个双重关节的时候，第一次掰的时候就感觉有点恐怖，但后来发现其实也还好。那你这个把它解出来之后，这个部件往后面翻出去，然后呢这里有块部件翻出来，这里有一个部件再翻出来，然后你这个地方挨在一起之后，整个的再往后放好了，到这边了，然后你就可以发现整个过来，它这里有一个倒钩是要勾住这里，然后基本上也就已经这边已经算差不多变完了。然后你看到这里有两个凸，它就要塞进这个洞里头，待会是最后是两侧结合之后一起塞进去，然后就这个地方嘛，这里是一个双动关节，对不对？就扣上去，往前面扣，然后这个地方就是压上来，那最后就从这个地方，最后就做一个密合而已了。就它的大概的变形呢，也就是这样。那我这个手机的话呢，一次只能录10多分钟吧，超过之后呢，它就会关掉，所以可能我是希望尽可能一进到底的把它给录完，但是不见得能够如我所愿就是了。好，到这边，算了。另外一侧也先变完好了，我们这一侧首先从这里翻开，然后这里也翻开，这里调整一下扣下来，然后扣上去，一定要听到咔的一声才是变形完成啊。这个地方翻出来，这里翻下来，这里做一个角度的一个翻折，然后这一块部件记得要折90度折下去，这个部件往上提，然后从这个地方挑起来，把这个结构给破坏掉之后，然后这整个部件往下面扣下来啊，这里扣上去之后，这个部件就可以下来了。下来之后的话呢，我们把这一个啊，这里翻过来，等一下要跟这里做一个结合。然后呢，我们怎么做呢？把这一块部件转到内侧去，转到内侧去，然后呢，再翻折这一边。我们只要这一侧在里头而已啊，这个要继续往上翻，翻过来，然后这里可以稍微做一个类似要组合的一个形象。然后我们就开始折这里了啊，你会遇到第一个难题，就是这里把它往上翻，往上翻到这边。好，这个呢，这里内侧啊还是有一个凸跟凹的一个结合，待会会从这里做一个结合。那我们先继续处理这里这个部件，从这个角度看你可能比较清楚，本来是这样子，把叉的话呢合并起来，转个先转到正下方，然后呢我们把这个部件翻出来，这里有一个部件把它往上翻，让它紫色跟紫色能够碰在一起，这块部件就翻出去到这里，再把它恢复原状到这边，最后就是怎么样呢？
两侧，哎，就开始进行我们一个密合了啊。所以说呢，它的变形的话呢，我觉得也不是说非常的困难啊。如果说你的这个思路比较清楚一点的话啊，或者是你就是对变形金刚的玩具你本身就有很多把玩的经验的话，其实这一款的难度并不是非常困难的。这里到这边，好吧，我们就开始进行它的一个密合了。这个地方来上去，果然是手机就过热了啊。这个地方我先把它给扣起来了啊。然后呢，这个角的话呢，就是把它给打正，然后把这个凸跟凹呢给扣进去啊，会比较 OK 吧。然后我们就顺势的呢，就继续往前扣。那么在这里头呢，有一个至关重要的卡扣呢，就是这个凸啊，跟内侧的这个凹啊，这两个地方的结合呢，是算是比较重要的。那除了它要扣紧之外呢，这里有一个倒钩去卡这里啊，我觉得也是比较重要的啊。当然我们前提还是要先把前面的这个地方，前面的这个位置给扣上比较重要啊。这里啊，把它给扣上比较重要。然后扣上之后啊，这个地方这个咬合这个位置的话呢，就要再做调整一下。这里把它给咬合进去，好了，这一侧已经算扣到位了啊。那我反而觉得你一旦里头扣上的话，这里也扣上的话呢，在这边的话呢，我会建议你的手啊，这个地方就是把它给捏住啊，就是手指头这边去把它给捏住啊，就不要让它那边再爆开了啊。这是我觉得这是比较好的一个变形方式啊。然后这个地方你还是要摸索一下，去感受那个里头的那个凸跟凹啊，因为这个地方如果你没有办法啊，对，因为我们看不到嘛，只能凭感觉去把它给密合起来啊，这是比较需要凭感受的。然后它的后面的话呢，倒是比较没有什么特别要注意的啊，就两侧一样都把它给密合好。然后这个就是最后都是一些微调了啊，都是一些微的调整。那么它的载具形态的话呢，第一个毛病是它的推车，我觉得是有点小问题啊。尽管我尝试过多次的调整啊，我总觉得这个地方呢还是好像会刮到地面吧啊，所以它的推车的话呢就是会卡住啊。我认为应该是一个通病啊。我有大概上网看了一下一些其他人的开箱，好像这个是避免不了的。那这个地方的话呢，就是尽量的这个卡扣啊，尽量去把它给捏住，让它能够扣稳。那后方的话呢，应该它的车尾变这样应该是没错吧，没有正版的，不晓得说它的造型是不是这样，应该是没有什么差别。然后由于背包有变动的关系，所以从这边开始到中间的一整块延伸到这个车头，应该会有一些不一样。但是我觉得它这个线条已经算是简化的很多啊，我个人觉得这个玩具本身变形，各位看我刚刚这样子啊，一边说一边变过来，如果说不加解说的话，就专心胸口前面这样变的话，应该十分钟来回一趟，我觉得来十分钟变成载具，我觉得应该是没有什么问题啦，我觉得是还行。侧边的话呢，就是这个是这块收到人形的脚里头啊，这个是跟印象中 G1 的一个变形是比较不同，因为 G1 的OP 变形就是把手就移到这里就 OK 了。这也是我当时对444的一个印象的话，就是因为可能有时候各位会看我的开箱节目，我会蛮在乎说像 BW 的玩具，它就是玩具的变形跟动画里头的变形几乎是一样啊，那这个就是非常加分非常优秀的。那444本身这个设计就见仁见智吧。我是觉得这个变形也不难啊，真的是不难。你看我这样子也是随便掰一掰也是能够掰出来，因为它毕竟还是有官方的底蕴存在，因为在这个记忆点上的一个还是比较强了的。那这一款的整体做工呢，就是只能说及格吧，我不敢说它很好，这个绝对是称不上优秀了啊。光是这个滚动性就出了点小问题，然后这个比较松的这个部件，其他白痕可能是紫色特别容易发生还是怎么样。 Anyway， 就各位你就看我的节目你参考一下吧。那这个背包的简化你喜不喜欢端看你个人的了。那今天的话呢，就给各位进行到这边，非常谢谢各位的收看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